宝宝平安降生，姚莎莎的高血压、心脏病也神奇的不治而愈，否极泰来。转瞬之间，生活向吴卫国揭开了美丽的面纱。12月中旬，吉林已是大雪天气，虽然没有下雪，但草木凝霜，四野凋零，干冷干冷的。1周后，宝宝出院，吴卫国在产科病房门口见到宝宝和姚莎莎娘俩。他看到姚莎莎手中抱着一个偌大的襁褓，以为有多么沉重，就自以为聪明的运足力气去接手，接到手中却被闪了一个趔趄。生命的初始原来竟如鸿毛一样轻灵，吴卫国被自己的聪明逗笑了。宝宝出生时6斤3两，加上襁褓又能有多少重量呢？然而比吴卫国更聪明的是保洁员，他仍像往常一样叮叮咣咣在走廊里拖地板，但节令已非昔比，前脚地板刚拖过，后脚地板就凝结上薄薄的细冰，湿滑无比，人走在上面趔趔趄趄，绝难迈开步子。吴卫国顿时紧张起来，原来他是准备一手抱住宝宝，一手搀扶姚莎莎的。现在他只对姚莎说一声小心地滑，就顾不得他了。他双手紧紧抱住宝宝，慢慢转过身来，等待双脚站稳以后，又慢慢探出左脚，试一试地板的湿滑程度。不是这一试又闪了一个趔趄，他越发紧张起来，双手紧紧抱住宝宝，再次找准身体的重心，让10个脚趾死死抓住地面，感觉脚趾把地面抓牢以后，他才小心翼翼再次迈步，1步2步，大约走了25步才走到楼梯口。看到一节节楼梯上亮晶晶的冰凌，他的后背竟紧张的出了一层冷汗。他想到宝宝出生前命运多舛，心中就更加紧张。他在内心里迅速勾画出危险时刻的保护方法，万一下楼滑倒，自己立刻屁股往下坐，降低重心，身体向后仰，接触地面，用胸膛保护怀里的宝宝。想好以后，他又提醒身后的姚莎莎楼梯湿滑，然后才一步一步走下楼梯。他的后背一直冒着冷汗，身体矮板僵硬，真正是如履薄冰，如临深渊。好在什么都没有发生，他们顺利回到家中。进屋以后，吴卫国把怀里的宝宝放在床上，回头拥吻了身穿棉大衣、头戴棉帽口罩包裹得严严实实的姚莎莎，说：“老婆辛苦了。”姚莎莎没有吭声，撒娇地伏在吴卫国的肩上。他们默默地拥抱一会儿，姚莎莎才眼睛湿润地解衣脱帽。吴卫国赶紧俯身到床上去，迅速解开襁褓的绑带，轻轻地揭开襁褓的盖角。在揭开盖角的那一刹那，他看到了2颗黑色的凄亮的眼睛，那眼睛也像是早有期待，正在那里静静地等待着他。那是多么纯净明亮的一双眼睛，明亮的就像夜空中的星星。吴卫国能在宝宝眼珠瞳仁的球面上清晰地看到自己的影子，那是他一生中见到最为纯净明亮、最为迷人的眼睛。哦，爸爸的宝贝，我们终于见面了。说着，吴卫国的眼睛也湿润了，他目不转睛地凝视着眼前这个散发着奶香味，像天使一样见证引导他家庭中的神奇的小宝贝。他心中的狂喜无以言表，他的鼻子酸酸的，咽喉哽咽，眼睛里充满了泪水。他看到了襁褓中那张粉红色的皱皱的小脸，用力扭动了一下。吴卫国这时才从宝宝的眼睛注意到宝贝的小脸，他的小脸是粉红色的，皮肤不够白皙，黑黑的头发竖直僵硬，头皮上覆盖着许多硬痂，也不够美观。更为奇怪的是，他那小小的额头竟有几条深深的皱纹，鼻翼两边也有皱纹，显得许多老相，这令他多少有一点失望。再看他的鼻梁直直的，嘴巴小小的，耳唇长长的，还有那一双圆圆的夜空中星星一样的凄亮的大眼睛。
他觉得眼前的小宝贝尽管有点不如人意，但还算是一个小美人。我说你是人间的四月天，笑响点亮了四面风，清灵在春的光焰中交舞着变。你是4月早天里的云烟，黄昏吹着风的软，星子在无意中闪，细雨点洒在花前，那清那平庭。你是鲜艳百花的冠冕，你戴着，你是天真庄严，你是夜夜的月圆，雪化后那片鹅黄，你像新鲜初放芽的绿。你是柔嫩喜悦，水光浮动着你梦中期待的白莲。你是一树一树的花开，是燕在梁间呢喃。你是爱，是暖，是希望，你是人间的4月天。吴卫国默念着林徽因的名句，却不由得感叹观念对人命运的捉弄。林徽因，民国4大才女，宁投扬子江，不做王国龙，转眼却成为新中国国徽的设计者。而她的丈夫文革中被打得死去活来，但至死还在一遍一遍递交入党申请书。这些曾经的盗火者，这些启蒙一代国人的大师们，依然没有摆脱命运的捉弄，这是观念的宿命。此前吴卫国对这些历史浑然不觉，观念善变以后方才有所感悟，感悟使他震惊，他发现自己也被某种观念困扰着捉弄着。吴卫国的思绪被姚莎莎打断了。姚莎莎说屋里太冷，要他赶紧点火生炉子。他这才感到屋子里的确冷，他再也不敢打开襁褓，怕冻着小宝宝。他再飞快地看一眼小宝宝之后，把刚刚打开的襁褓一角又盖回去。他转身去点火生炉子。吴卫国住的宿舍叫县里楼，县里楼有点故事，在此不得不啰嗦几句。49年建国后，5年一小庆，10年一大庆。59年是大庆，北京有10大建筑向国庆献礼，上行下效，市委也建楼向国庆献礼，故名献礼楼。那时风行跑步进入共产主义。共产主义是什么？教科书上说各尽所能，按需分配，老百姓话，吃饭不要钱。市委书记在大会上讲，共产主义是楼上楼下电灯电话，饭后必须吃一个苹果。那年月粮食不够吃，宣传部以高个子青年干事整日都有饥饿感。书记台上讲苹果，他一股胃酸涌入口腔，望梅不知渴，更觉饿的胃疼。回到宿舍，他扒拉的算盘算数，先算全市人口1顿饭吃多少苹果，再算1天3顿饭吃多少苹果，再算1个月吃多少苹果。不算不知道，一算吓一跳，天文数字的苹果把他吓坏了。陶三姓氏离5年，苹果6年才见钱。眼下是超英赶美，正在跑步进入，即使马上立刻种苹果树都来不及了。事关共产主义非同小可，请年轻人第2天一早就把计算结果汇报上去。于是书记改口讲，没有苹果没鸟关系，可以用青皮红心，叫做心里美的青皮萝卜代替。这是50年代大跃进刮共产风的情形。风生于地，起于清平之末，亲吟溪谷，盛怒于土囊之口，原泰山之阿，舞于松柏之下，飘忽澎湃，积聚飙弄，轰轰雷声响旋错误，绝世伐木，扫杀林莽，此所谓大王之雄风也。上面刮风，下面跟风，风来之时，顺之者昌，逆之者亡。县里楼就是在这样的风气下建设的。楼房一共3层，吴卫国住在2层。
3000多平方米偌大一座楼，据说当年从立项、设计、图纸、施工，总共用了28天，终于在9月30日夜晚11点59分，提前1分钟赶在10月1日之前完工，向国庆10周年献了大礼。由于赶工，也由于物质条件的限制，建筑质量自然是马尾川豆腐不能提的。比如楼板设计是钢筋混凝土，钢筋紧俏，只能用芦苇杆代替。再比如楼层之间设计有加固的混凝土圈梁，但混凝土计划调配不及时，又不能停工带料，就改为一砖到顶。原设计图纸是传统中式大屋顶，领导一句话，中途改为平顶楼。总之，请皮萝卜代替苹果的工艺比比皆是。当然，这比转过年来没有粮食刮菜带树皮观音图带口粮是小巫见大巫，但已经体现了人有多大胆，楼有多大产的蛮干作风。这楼本来是市委办公楼，但使用中问题诸多。文革后，市委另签新址，县里楼遂改造为干部宿舍。吴伟国住2楼一套房子，大约有25-26平方米，一间半卧室，一间厨房，2家共用一间卫生间。这样的条件已属难得。结婚时，姚莎莎十分满意。她说：“你没见我们学校的宿舍，屋顶是油毡纸覆盖，有的还是土墙。宿舍都建在教室背面的夹道里，终年不见阳光，潮湿得很。”吴伟国用铜条捅炉膛，把炉膛里烧尽的煤渣捅出来，装满簸箕送去楼下垃圾箱，顺便又从房前的杂物间里装一簸箕煤块，劈几块木材回来。他用废报纸在炉膛里点火，塞上木材，等木材烧旺了，再倒上煤块。一阵浓烟大火过后，煤块慢慢燃烧起来。厨房没有排烟设备，吴伟国被浓烟熏得睁不开眼睛，但怕人离开之后心灵之火难以燎原，就不顾烟熏火燎，眼睛流泪，用一把破蒲扇不停地向炉膛里扇风。浓烟减少了，煤块开始烧红，长长的火苗发出轰轰隆隆的响声，折弯冲向通往卧室的烟筒。一会儿烟筒就烧红了一大截，吴伟国又添加一次煤炭，再使劲扇风，卧室里温度很快就升了上去。吴伟国擦一擦被烟火熏出的眼泪，说：“我们今天是双喜临门，你和宝宝回家，这是一喜。你猜我还要告诉你一个什么喜讯？你涨工资了？”姚莎莎问，猜到。不对，再猜。吴伟国说：“你提正科级了。”姚莎莎又猜。哎，不对。吴伟国又说。姚莎莎笑道：“不对，你挨什么呀？”吴伟国说：“建国一大早送来一张电视机票，是日立18寸彩色电视机。现在弄一张彩色电视机票可不容易的，你说是不是双喜临门？”姚莎莎问：“18寸彩色电视机多少钱？”吴伟国说：“大约1200元左右吧。”姚莎莎说：“怎么这么贵呀？我们家的钱好像不够呢。”吴伟国又说：“差点忘了告诉你，还有一件事，单位给了我一个家庭电话机指标，你说咱们是先装电话还是先买电视机呢？”姚莎莎说：“装电话多少钱呀？”吴伟国说：“300-400块钱吧。”姚莎莎说：“要么这次咱们先装电话，不买电视机行吗？你想，我们单位找我的人特别多，你们单位找你也都是急事儿，有电话就方便多了。我们先装电话好吗？”吴伟国说：“好，照你的指示办。”
姚莎莎感到暖和多了，她打开襁褓，摸摸小宝宝的尿布湿了，就抽出湿尿布，从包里拿出一片新尿布换上，看看宝宝一身臃肿的厚棉衣，想想不妥，又从包里翻出一套薄点的小衣裤，对着小宝宝的身体比量一下，然后提起宝贝的一双小脚丫，把小宝宝穿的厚棉衣脱掉，给他换上新衣裤。整理完宝宝，他解开胸前的衣扣，抱起孩子喂奶。吴伟国洗洗手回到床边，他站在姚莎莎身侧，让姚莎莎自然地依偎着他，他则弯曲脖颈，入迷地看着姚莎莎怀里小宝宝吃奶的样子。姚莎莎一直在专注喂奶，他就这样入迷地看着。墙上挂钟滴答滴答的响声，就像是催眠的节拍器。他竟有舒舒服服的倦意。还有什么比婴儿吃奶更安详，比母亲喂奶更圣洁，比自己拥有一大一小两个宝贝更幸福的呢？他心里满满的都是幸福，他看不够。水壶里的水沸腾了，浸到炉子上发出噗噗的响声。吴伟国很不情愿地去提这把开得不合时宜的壶。姚莎莎像是突然反应过来，又问道：家庭电话是不是每月都要交费啊？计划经济吃大锅饭惯了，个人交电话费不但一时反应不过来，心理上也接受不了。吴伟国自嘲又嘲讽地说：那是大自然喽，世道已经变了，不交电话费，电话能让你白打吗？姚莎莎又问：每月电话费要交多少钱？吴伟国说：这不好说，打得多就多交钱，打得少就少交钱。听说每月下不来20-30块钱，打多了得交40-50块钱呢。哇塞，每月20-30块钱呀！姚莎莎吃了一惊，说：我俩工资加一块儿，每月才100多块钱，电话费就要交20-30元，不行不行，太贵了，我们不装电话，还是买彩色电视机吧。吴伟国笑道：买彩电也好，买了彩电在家里可以看女排，看唐老鸭和米老鼠，也可以看电视中老婆的光辉形象了。在家里看不够呀，还要在电视上看，你说你有多么色？姚莎莎也娇嗔地笑道。他们含饴弄儿的小日子就这样开始了。